到杭州西湖醋鱼没吃到，我们集体第一次尝试了宁波菜，我才知道原来好多美食我们都没有吃过。我们要出发杭州了，你说去杭州了？去杭州了。在哪儿不 ？Where is 杭州？杭州是 near Shanghai。哎呦，看一下妈妈瘦没？真瘦了，来360度给旋转一下吧。哎呦，你慢点，别转晕了。我们转。大飞7月份来那会儿，你看妈妈那个型，你看现在妈妈这个型。啊，得感谢评论区的姐姐们呢，一致的评论说妈妈太胖了，然后妈妈扎心了，给她。我是为了你呀、人家老说基因遗传的，我就害怕了，你就别老遗传我赶紧减肥吧。这回你来胖的别怨我了。啊，真漂亮！这个拖鞋，看这拖鞋也是给姐姐们上的年货哦。哎呀妈，老舒服了，这拖鞋各式各样颜色的，等年货的时候给大家上。刚才人那个哥说。你老公太帅了，一直盯着瞅他，说太帅了。我们到机场了，哎呀妈呀，太冷了，我们小肉牛肉面，我也学了。大飞是走哪儿吃到哪儿，他是看啥都好吃啊。刚才在休息室，哎，他吃了一碗面，结果上飞机之后，人家那个飞机餐，他又吃了一大碗，他全给吃了。看这是啥？小炒肉、汤、虾仁、米饭。大飞微信里就有我弟，俩人天天唠。他这下飞机了，又给弟弟发信息，来，弟弟，我到了。杭州的温度特别舒服，我们下飞机的时候是21度，我们穿这些还都有点热了。我们直接到酒店，然后等弟弟，弟弟是比我们晚到1个半小时。Did you see？漂亮，漂亮，让我看呢。杭州好看吗？妈妈跟弟弟一个房间，我跟大飞一个房间。你看咱们妈妈搁这儿躺了，他搁这儿，让大飞尝一下我们国内的奶昔。大飞你尝完你又得哇哦，老好喝了。You try， 呀、yeah, ，You try。好喝。哎呦，够了啊！像小学生那似的。哎呦，再往前走点儿。弟弟来了。哎，这裤子腿都细了啊，小张。像18似的这一下子。哎，真瘦这么多。今天晚上我请你吃饭，我请你吃粤菜去。哎呦，我给你带小礼物，机场没啥卖的。哎呦，咱俩还这么客气干啥呀？小赵现在真哎，像不像徐志摩啊？这小眼睛戴的，现在一瘦更像了。一家人出来真的太开心了，爸爸没有出来，因为他还有事情要忙。此刻我都能猜到妈妈的心情，感到非常的幸福，儿女都在身边，还有最帅的姑爷子。我们选来选去吃了一家宁波菜，因为我们从来都没有吃过，所以也想尝试一下。正好也看到妈妈最喜欢吃的膏蟹，上次在评论区好多姐姐们跟我说膏蟹宁波做的最好吃，然后这回我们点的呢，它是生腌膏蟹，我感觉我会非常喜欢吃生腌。但是结果吃上了之后，味道是真的很好，但吃1-2个行。如果要是说把这2盘子都吃了，就生腌的话，就真的吃不下去了，因为可能我们北方的口味和南方还是有一些区别的。这两个这是什么呀？土锅又点了一个啊？对，你多了一个小吃。呀，麦了，你是不是又点一个可乐？这个是炸带鱼。香油炸带鱼，其实炸出来这个还挺好吃的。他家大飞有来看，你看他那个脸，他没吃过生螃蟹，生的螃蟹他没吃过。上次你们吃的不是？大飞也吃不过生腌螃蟹，我弟是一口不吃，我跟妈妈咱俩也是吃不下去了。最后呢，我们跟他说能不能把这个螃蟹帮我们蒸熟了。但是人家说生腌螃蟹就是这样吃的，蒸完就变味儿了。我们说没事儿，因为这个是我们的原因，跟螃蟹没有关系。我们确实吃不了生腌，所以就即使变味儿了，也帮我们蒸熟，然后这样的话就可以吃。然后他们就拿去给蒸了一下，结果回来一吃，还真的非常好吃。因为点的时候没看，以为是熟的，这就是地域的美食差异，各地有各地的特色，我觉得大家都可以去尝试一下。牛骨髓能吃吗？大飞 beef
大飞也算尝试了，下回他就知道哪个他爱吃，哪个他不爱吃了。明天是大飞在中国的第一个专场，我和大飞给大家带澳洲牛排送冰柜。大飞特别的期待，明天上午11点在视频号我们直播间不见不散。